新闻一开始，先带你来看基隆屿早上门牌号码，中正区基隆屿八号的基隆屿生态展示馆，自从民国1996年完成后，到现在已经闲置了5年。市长张通荣最近亲自登岛视察，同时指出，市政府已经研拟相关的条例，将外包给像海洋大学等学术单位来进驻管理，作为生态学术研究或者是潮汐发电研究的基地。在交通旅游处长王俊宏以及产业发展处副处长林福来等人陪同下，市长张通荣搭乘市政府巡护船，亲自到基隆屿上登岛视察，主要的目的在了解门牌号码登记为中正区基隆屿八号的基隆屿生态展示馆的闲置情况。由于生态展示馆自从民国1996年新建完成之后，已经闲置5年左右。为了让这栋展示馆确实发挥功能，市政府交通旅游处已经研拟相关管理条例，将外包给像是海洋大学等学术研究单位进驻管理，作为生态学术研究或是潮汐发电研究的基地。那我现在看到的这个，主要是我们的生态馆盖好以后都一直没有用，从1996年完成以后啊到现在，所以我想如何的在生态馆能够，透过我们这个，学术研究的这个单位，像我们最好的我们的海洋大学啊，刚好可以做生态学术研究，我们跟学校刚好是正对面很近，那我想说能够这个，外包啊给我们这个学术研究单位啊来在这里来做我们各项的生态海洋的研究。甚至于在海大要做我们这个潮汐发电啊，这个地方也可以做一个基地哈，也都不错哈。我们来这里看一看基隆屿这边有没有更好的生态的一个发展，以及我们往后啊，我们在夏季的时候如何在扩大观光领域的发展。我们来向我们这个观光局呢，来多争取一些经费，在这上面这些设施啊，重新把它再做一个比较这个多一点的一些规划哈，尤其是南澳靠我们海星族这个地方还有空间啊，可以来做一些设施啊，我想我们都来请我们交旅处啊来研究。市长也慰问驻守岛上的海巡官兵，并且视察基隆屿沿岸景观。市长也希望可以争取交通部观光局把基隆屿连同北方三岛彭佳屿、棉花屿和花瓶屿一起纳入北关风景区管理处，才能规划开放海上游憩区和设施，整体发展基隆屿以及北方三岛的岛上和海上观光活动。目前呢，我们本岛呢先列入我们北关的一个管理的一个区域哈，那这个本岛我们列入以后，我们应该延伸到离岛，因为这边还有北方三岛，我们就把它纳入以后，我们北关呢就可以对于海上的游乐啊，我们就可以透过我们北方三岛基隆屿这样哈，因为这四个岛屿啊都是我们基隆市中正区的一个辖区哈，我们希望呢，我们先把这个陆地上的和平岛公园啊、秦人湖这些，我们都把它规划好以后，纳入我们观光局以后，我们再把这个离岛啊，像我们这个宜兰县一样的，把这个龟山岛等等纳入我们一个观光景点哈、啊，由我们这个观光局啊来给我们协助哈、啊。我想这都是很好哈、啊。假如说由观光协助，以后可能就有固定的我们的这个交通船啊，就是这个游艇等等可以到这边来，应该是更好了哈。记者吴俊松采访报道。